那不都是我在四川吃的那个火锅味吗？太地道了，又麻又辣，还不呛伤嘴，价格也实惠。我一下子都囤了四包，正宗的川蜀味道，生产地就在四川，在家煮个火锅麻辣烫非常好吃。平时招待朋友，味道也非常拿得出手。好吃的就要和大家一起分享。